你不减肥了？这啥？那么老胖还吃，你咋想的？真是的，又是酒又是肉又是肠的，还吃松花蛋，让我坐一会儿。你坐这干嘛？看你吃还不行啊？这影响我食欲。干嘛影响你食欲啊？这肠不都凉了吗？你还吃？凉好吃。你说说吧，你到底减不减肥啊？减。这么晚了，都几点了，你还在这吃东西，真行。把那什么东西吃完了，我就减肥。你吃完了，你都长肉了，你还减啥肥了？你干啥？你没听出来啊？能不能行啊？那你说的话说的，那能忍住啊？肚子不有点疼吗？真要命！真是的，那，哎呀我天！吃个饭。肉香吗？今天炖的怎么样？行。妈，今天这肚子这块怎么这么疼啊？老黄，不知道。咋这么的？偷吃好东西了吧？我偷吃什么好东西？装的。我操！能不能行了？怎么了？你不能忍一忍吗？那能忍住吗？你说的话说跟吃你的饭得了。你得拉呀！不是，我今天有点拉肚子。你拉肚子，给我滚一边拉去！别搁这我吃饭，你搁这个一个接一个。你这样不就不用吃了吗？不还可以减肥了吗？这多好，这方法。要命！哎，你快吃吧，吃吧，行了，我。你被吃出来！